当我们面对这些的时候，我们要学习效法他们，要任劳任怨。因为哥罗西书三章二十三节那里告诉我们，无论做什么，都要从心里做，像是给主做的，不是给人做的。就像我在帮我儿子按摩的时候，我就想，这不是给我儿子做的，这是给主做的，你就感觉就不一样，你就知道说，从心里面就要调整你的心态，这时候你就不会发怨言，因为我们知道，当我们发怨言的时候，有些时候会带来一些严重性。旧约那里，摩西也让我们看见百姓，当他带这些以色列人出埃及的时候，在路上百姓发怨言嘛，后来就造成很大的影响。这个严重性我们是知道的，所以求神帮助我们。我们透过今天尼西米这些教导，我们来看，那我们如果面对挑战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怎么做呢？我们一样在这些事情上面，你有哪些还需要更多的去学习的？是祷告较多，还是装备你自己，还是提高你的灵觉、属灵的灵敏的感觉、属灵的嗅觉？你愿不愿意专心做你该做的？当你面对困难的时候，你愿不愿意寻求资源？你愿不愿意任劳任怨呢？其实我今天站在这里呢，是神的恩典。因为你们有可能今天看不到我，本来怎么说呢？要从去年开始说起。虽然去年没有很远，去年呢，我在圣诞节前面临一连串的挑战。那这个挑战其实不是只有圣诞节前，其实在更早之前，大概圣诞节的两三个月前吧，就开始面临。好，那因为故事呢牵涉到一些隐私，牵涉到很多事情，所以我就把它浓缩。我面对的是什么呢？就是我自己在面对人际关系上面对一些问题，然后就是有些事情让我觉得我跟某些人没有办法沟通，然后觉得说为什么沟通了这么久他还是没有改变，我也没有改变，然后我们都还是基督徒，然后我们讲的话呢就是冷嘲热讽啊，然后甚至就有时候会冷战，然后这样的关系呢，断断续续的，有时好，有时坏。那到圣诞节前的时候就爆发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去年的圣诞节，我们是演那个彩虹爱家的剧。怎么突然忘记他？那剧名叫《Dr. Liar 的神奇百科》。好，大家不知道没关系。这出剧最主要在讲饶恕跟爱。然后呢，我们圣诞主日就是演出这出戏，然后演完之后我要短讲。那在那个主日的前几天，我就在想，我上那个台，我有办法讲出饶恕跟爱，我没有办法饶恕对方，我没有办法用上帝的爱去爱他。我怎么有办法上去跟可能有些人是未信主的，有些人是信主的，有些人是知道我的情况的，说出口，就面对这样的征战，我最后选择逃避，我最后选择软弱，我就在主日前那一天，就是礼拜六，我就在我们执事会群组写了一段话，告诉他们说，我觉得我走不下去，我觉得面对这些过程，我受不了，而且我没有办法上台，我觉得面对很大的属灵的低潮，所以呢，明天早上我没有办法出现。如果你是内务堂的执事，我
你怎么办？你要怎么回应我丢下的炸弹？感谢主，我们的执事非常的成熟，他们就说没关系，你不用来讲道，你就来，你就出现就好，其他的事情我们会负责。可是我觉得我没有办法，我还是没有办法出席。就那天呢，我就真的没有出现。主任传道圣诞主日短讲没有出现，我是不是应该要被 fire？然后那一天执事就撑起了全场。好，那你觉得事情过后要不要秋后算账？追究责任，对不对？你觉得如果追究责任，我还会在这里？那你觉得需不需要追究责任？需要追究。我自己需要在上帝面前被追究，所以我就祷告，那怎么走下去？其实这不只是影响服事而已，影响还有其他层面。后来我就决定寻求资源，就是找了一个宣道会资深牧者。那其实我之前也有找过他做一些协谈啊、諮商啊，我就再次的去找他，然后就其实我已经跟他讲说，我最近带着辞职的心态，今天来就是跟你讲我要辞职，把所有的问题都跟他讲。结果呢，他完全没有回应我的问题，他完全没有解答我的问题，他只讲了一个比悲伤更悲伤的故事。把他过去服事的过程当中，面对更艰难的挑战，面对更可怕的攻击，我把他的故事告诉我，最后问我一句：你觉得上帝还有没有在你生命当中掌权？你觉得，难道上帝没有办法带你面对这些困难？我只好摸摸鼻子，好吧，认罪悔改，继续往前走。很多时候我们可能会觉得说，很多事情我没有办法继续下去，很多事情我可能寻求资源我会丢脸，特别当年纪越大的时候，你可能就越容易放不下面子。可能我年轻的时候我会觉得啊，没关系，就是这样，反正就，可是当你年纪渐长，你的包袱就越大，当你职位越高，你的包袱就越大，你就越走不下来，你又越没办法放下自己的身段去寻求资源，寻求帮助。你可能不是装备自己，你是一直在武装自己，让自己不会被攻击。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，我学习到要祷告，然后学习到当面对这些困难的时候，我只能继续的做我该做的事情。其实在这当中也面临很多很奇特的事情，奇妙的事情。在过程当中，我面对我自己的鄙垫，就当我在这些 不肯悔改，然后不肯认罪，不肯去爱对方的时候呢，就在这过程有一天，我鄙垫在用的时候，突然荧幕就不见了。可是呢，它可以用，就是我看不见，所以我输出到外接荧幕的时候是看得见的。那因为我电脑是苹果的，所以我就知道那个去修一定很贵。我去送修之后就，他告诉我要15000、17000，就修那个屏幕的面板的。我心想，这么贵，好吧，先拿回来，等看一下之后看怎么样再说。然后回来之后，我就觉得，我是不是有些什么事情得罪神？然后那时候就做了一个认罪祷告。所以后来当我送去修，他报完价，然后我再去要把它拿回来的时候，
那他给我，他就先给我看嘛，还是不行。当我从他手上接到我的电脑的时候，我听到啪一声，然后什么声音？为什么啪一声？就觉得很奇怪。后来呢，我就拿出去的时候，要放进我包包的时候，我又用力按了一下，又听到啪一声。我想是坏掉了，我就把它打开，然后他又吓一跳，荧幕出现了。就我觉得很奇怪，因为从他手上工程师都检查过了，然后从他手上拿回来的时候还是不行，可是我自己拿的就可以用。然后我觉得说，那是我认罪祷告有效。可是呢，又经过一段时间，那我虽然做了认罪祷告，可是我没有实际的真正悔改。就面对这些事情的时候呢，在我就圣诞节前的几天，我要用它的时候，一打开，它又不一样。可是这次呢，我不愿意放弃啊，因为我觉得我走不下去。直到我去找了那个牧师协谈完回来之后，就是今年年初的事情而已。回来后，其实就那时候我决定悔改，我决定要去跟一些人道歉啊，跟一些人那个悔改。就他也没有马上好，直到我在那个舞堂，今年的第一个主日要讲道之前的几天，有一天把它打开，它有亮。我心想说是怎样？一方面我觉得这是神，我自己觉得是神很奇特的工作。然后呢，到现在就每次打开都战战兢兢的，就要先认罪悔改，主啊，不要不亮。为什么讲这个呢？这是第三点。我们需要提高我们的属灵的知识，我们就要去感受到圣灵在我们每一个时刻，在我们每一个事情上面，它其实都在，只是我们愿不愿意把自己交托，我们愿不愿意来到他的面前祷告寻求，可能是寻求他的医治，寻求他的帮助，寻求他的带领。有些时候可能是寻求他的怜悯跟赦罪。